前孔钻机液压系统是啥？坏了为啥就没法干活？前孔钻机液压系统相当于钻机的动力中枢，核心作用是传递动力，控制钻杆推进、回转、提升，还有冲击器启停。没它，钻机就像瘫了一样，连孔都打不了。常见故障很容易分辨，液压油不足或乳化会导致动力不足，动作卡顿；管路漏油、密封件老化会出现压力上不去；电磁阀卡滞、液压泵磨损会造成动作失灵。日常勤查油位、换密封、清管路就能减少故障，让液压系统稳定出力。